这把游戏一个掉粪脚本，两个挂机，只有中单正常玩，还打不过对面，是什么导致了这种情况出现？这游戏还有救吗？819你们还上线吗？本以为只是一场普普通通的排位赛，直到下路选出刃女辅助奶妈，不妙的预感顿时涌上心头，但心里还是存在侥幸心理，万一是下路新套路呢？直到刃女一出门就直奔上路，奶妈直奔中路，小兵都到线上了，奶妈还没走。即使这样，我还是想着认真玩，区区2-5小意思，大逆风而已，又不是没赢过。可李是不爽的一级反野失败了，被追着打很难受，不过他也没能追死我，只能正常蓝野去开，打不了红了。就在我深山冥想回血准备去反他红的时候，外号说了一句玩毛啊，便退出了游戏。前期反野失败，一个挂机，一个退游戏，一个掉分脚本，想着还可以三分钟，但我忘了有个掉分脚本根本不会点，被迫二打八。这里有个残血铁男过来抓一下 Q 上去 AWA 再一刀，这里六级破白王想抢我红，跟他砍，他空技能了，不要怂。450这里追杀下路，两个残血 Q 上去，挺进减速砍维恩，急走追不到啊，回头砍露露一刀，在这边我闪现快好了，走了。当然不管我怎么杀，对面上单提莫辅助露露2v8怎么打，这掉粪脚本官方管不管啊？如果不是他辅助可能会正常玩，上单也不会退游戏。